美国总统特朗普礼拜一扬言，或者对超过15,000亿港元的中国商品追加10%关税，市场忧虑中美贸易矛盾升温。环球股市爆小股灾，港股礼拜二假期后复市，最多跌近1000点，收市都要挫841点，连跌4个交易日。恒指一开始已经失守30,000点关，低开310点，之后越跌越有，中午收跌659点，之后受 A 股大跌拖累，大市狂泻不止，曾经跌过977点，低见29,332点，恒指最终收报29,468点，是今年二月中以来收市新低，跌幅近3%。跌市下成交进一步增加，去到超过1,500亿，是六月以来最旺。国指跌幅更大，收跌超过3%，报11,492点。多位股评人都睇淡大市前景。时富金融嘅黎永良估计，恒指短线将会跌破29,000点，建议投资者暂时唔好留底。黄志扬亦都话，恒指一旦失守29,100点，市场或者会出现更大恐慌。睇翻蓝筹股礼拜二嘅表现，喺小股灾之下，几乎全军覆没。重磅股腾讯控股跌穿400元，跌超过3%，收报396.8。单一股份拖低恒指100点。友邦保险以全日最低位收，收报67.4。汇丰控股跌超过2%。中资金融股拖低大市，蓝筹四大内银股跌幅介乎2.2%至3.5%。当中中国银行的跌幅最伤。内险股方面，中国平安、中国人寿齐齐跌超过2%。受贸易战拖累的猪肉股万洲国际跌超过50%。中国旺旺是表现最差蓝筹，跌近7%。美国参议院礼拜一通过国防授权法，当中包括恢复对中兴通讯的制裁。中兴通讯曾经跌过27%，低见9.56，收报9.85，仍然收跌近25%。中兴复牌4日，已经累泻超过60%，佢嘅 A 股就连日跌停板。向中兴供应零件嘅摩比发展就急泻超过18%。手机同电信设备股挨沽，信宇光学跌50%，瑞星科技就跌超过3%，高位电子就跌超过11%。三桶油亦都收挫2.9%至3.5%。内地股市重创，上证综合指数收跌3.7%。深证成分指数更加急插超过50%，收报9,414点，两市总成交有4,736亿元人民币。东茂财经记者何善莹报道。